科考第13天，今天要在珠峰大本营参加北大的体检。在医务室监测项目，高教授说两句。今天有一支科考队先要去上山了，是拖物资的牦牛队。现在要把这个仪器要运送到5800，这是8800的仪器，这是7028的仪器。这是第一批上山的科考队员，现在要准备出发喽。现在早上11点，队伍出发了。今天又来了3支队伍，然后要在大本营架设仪器开展工作。明天的工作做好准备。现在正在调试无人机，给后面几天做飞行规划。每天下午能看到珠峰日照金顶景象日落，晚上的营地不熄灯。